是无聊的喇叭 DIY。别这样嘛，让我练习一下剪辑软体。Oh my god！ 接下来加速带过，正式进入主题。嘿嘿，360度爆炸分解图，好帅哦！3D 列印，呵呵，印好了，花了好多时间。我拆，我拆，我拆拆拆。我加快速度。放错音乐了，重来一次。看得眼花缭乱。听听音乐。还有1分钟就结束了。这个最后测试一点效果都没有，呵呵呵。贴上名牌，耶耶耶！终于完成了，开心。Bluetooth mode.
谢谢收看哦，拜拜。